惜你在心肝，等着今夜来相伴，一切拢是咱的命。虽然现在咱的厝无大，我会好好为你来打拼，只要有你，什么拢归我。若真是安尼吼，你着紧工作落来，通好准备做生理啊。是啊，我若是早一日开店做生理，小芳也应早一日离开这。小芳，你若无欢喜嘞，敢是人咧无爽快是？袂啦，咱小芳姐啊，即摆吼比以早食较济，睏较济，免来破病。我看伊吼是今日若做生理了，足无闲个啊，就无法度常常来看伊啊。小芳，你放心啦，不管我安怎无闲哦，我连甲即摆同款，规工我都来见伊一遍。小芳，我有想要跟你讲。有话做你讲啊，啊幼娘也不是外人啊。哎呦，你有什么话吼，留后摆再讲啦。今仔烟花楼吼，生意足好，人足多，你上好即马先离开车。紧的啦，莫这样啦，紧的。小芳，明仔载我会叫大阿祥去阮阿母的房拜拜，你来等我。我代志要甲你参详。好啦。我想看我行较细些哈。我知啦。家仔，无去让看到。对只行，较细些哦。幼娘，真多谢你，常常让你安尼陪我入来，陪我出去，让你这样照顾，唔知要哪个你细声。你免跟我细多谢啦，只要你袂辜负小凤姐，安尼就好啊。王阿祥，等下哦，你为后壁门出去，较细你哦。我知啦，我知啦。真是有甲这去食头来暗去，哼！懊悔你假唱香，这摆我绝对要你好看。阿姨啊！耶！所以啊，我是倒位做唔着代志哦，啊无那都爱叫人甲我掠来啦。你还阁唔老实讲？迄、那个去食王世华，甲小凤头来暗去的代志。是不是你在中央安排，让因下当做伙？嗯，阿舅爷，你唔通听刁神咧乌白讲啦。王世华甲小凤姐的代志，顶一遍我都捌甲你讲过啊。后来我都捌看过伊啊，所以吼，无爱买啦。那你讲起来，就是刁神咧在嫉妒小凤，啊，挑工要破坏小凤，安尼对无啊？这。小姨啊，但刁神吼，伊甲小凤姐啊咧收钱偷牌的代志，这同人知影的啊。而且，伊想要破坏小凤姐，也毋是一天两天啊。你这死十六鬼啊！你甲小凤伫阿秋姨啊后壁做一寡袂见袂消的代志，去互我抓着。你竟然伫这甘愿分子，是要害我的话？你死老高鬼！你凭什么讲破啊？等你甲我讲破，拢是阿秋姨啊用钱要来还我老的啦。你的新闻是赢我偌济哦，不是同款来听笑伊的话。你好啊啦！既然知影讲哦，你是我开钱买回来，那安尼你就别忤逆我，别来欺骗我。出来，把幼娘拖擦房。阿笑伊啊，阿笑伊啊！这怕，哦，安那个怕哦，你唔讲啊？这个拍人会死啊！真是唔讲，我真是感觉讲这小凤哦，跟迄个乞丐吼，两个中间哦绝对无迄个单纯啦。啊，真是唔讲都对。讲我死小凤是伊，唔讲。哼，这死查某鬼啊！恁早嘛绝对要甲妖怪讲啊！啊，那安尼哦，我一定伊来讲嘛。啊，陈阿婶已经来啊啦，去叫小凤，叫伊来食饭听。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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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是啦。
这是小凤的八字哦。嘿，是啦，这是小凤的八字，无唔对。江辉仔啊，这是阮兴华老阿代志哦，唔免你加无啦。出出出，袂要无咧。阿仔今仔个专工请伊来咧，而且是小凤的老爸咧，伫咧这场面，伊应该坐伫咧遮咧。哎呦，干阿谢，啊，阮小凤的吼，人生做水，伊阁乖卡。你敢无拍算哦，要甲小姐做二房的？我甲你讲哦，迄查某囡仔人哦，阁安怎对你好哦，早晚嘛是爱嫁啦。你着真做想看卖了哦。我知影来，我知影啦，是讲哦，人伫咧讲食紧弄破碗，啊，这款代志哦，豆豆啊来就好啦。而且我甲伊看小凤哦，即个心情无甲外好，紧速看办啊，有哪来？有哪来？慢慢啊来就好啦。哎呦，什么咧慢慢啊来啦？啊，惊惊袂着顶啦。阿婶，你放心啦，啊那小凤阿爷哦，我甲伊讲好啊。哎呦，陈阿婶，恭喜哦！这摆吼有阿仔咧甲伊斗三工哦，小凤遐吼绝对走袂去啦。阿爸，你哪来？小凤啊，我哎呦，小凤啊，自从恁老母过身了哦，嘛甲恁这老爸哦，当替你做主尔。才今仔这个重要代志哦，伊咪来无来啦？阿舅姨啊，咱无看到幼娘。啊？哦哦，我叫去买物件啦，伊无遐早倒来啦，无遐紧倒来啦。小凤啊，阿舅妈，心情有较好无？啊，小凤啊，你嘛想看卖啊咧？人个陈阿婶吼，对你这么好。啊，人佫慷慨，这番翁哦，你是无底坐哦，你若另外别人哦，你是做无彩的呢。阿秋姨啊，你莫伫咧滚生就好。陈阿婶，你更加还滚钱，挂到我家，我嘛甲八字予你。从即马开始，我就正式是你客查某囝。阿爸，你是咧创啥？小龙啊，你敢真是无要叫好个人做小奶奶？啊，你甘愿要做去吃饱？阿爸，你是了后别讲啥，这是我一生的幸福，我家己打算。小龙啊，阿爸吼安尼做嘛是为着你好个，阿爸是无愿意哦，你亲像恁老母同款，安尼过着迄款艰苦的日子。嗯，但你叫陈阿婶有啥物唔好啦哈？你都免去做夜单，啊，逐工天个安尼坐咧吃倒咧放，啊，哪有啥物唔好啦？阿爸。阿秋伊到底是予你偌济钱，予你退工的了贩卖我？啊无啦！我叫我告歹命，予你袂来幸福咯。敢讲你要阁再卖第二百姓？哎呦，小凤啊，阿爸安尼做拢嘛是为着你好诶。无啦，你阁讲无钱，这是啥？这，阿爸，你还够良心无？自从阿母死了，我敢剩你一个亲人尔。你竟然可能对待我？这是小凤啊，等你误会啊啦！这的钱哦，暗时阿祖爷给我的啦，这是我甲陈阿婶借的咧。甲陈阿婶借的？是啊，阿仔遐有困难拢找我啦，要提钱我拢给伊啦。不，借伊啦。哎呀，阿仔啊！原来哦，你早就安尼想哦，所以你今仔才会来哦。嗯，我拄则想讲哦，要甲你讨一个小弟的红嘞，想袂到哦，聘金哦早就摕开了去啊。哎，陈阿婶，我这个人嘞哦，你是当时才要报我。你哪样安尼，我白讲提钱啦。秀凤啊，祝你老母过身了后吼。等你阿妈摕个一千五零转来啦，阿爸吼为着生活，无法度，毋则来甲陈阿婶借淡薄仔钱来周转的。那阿若无，阮阿爸是要咱过日子啦。小凤啊，你无听人讲，富济囝孩啦，这是你命中注定吼，爱做陈阿婶的细儿啦，莫阁顾忌啦吼。啊，等你阿爸会当做主，等规矩安尼啦，三人五目吼，甲代志想个清楚。以后较袂变卦，小凤啊，阿爸我袂害你啦。阿爸，
跟我阿母的无，把代志讲我清楚，当然是你会跟我来，我会给你一个交代。哎阿母，不好的查某囝小芳来看你。阿母呀，我来看你呀。阿母，查某囝今仔为着家己的幸福，要做一件对不起你的代志，希望你在天之灵一定要原谅我。啊！你安尼是伫创啥？不是我无答应要请养我的温情，是你实在做了太过分，逼我甲走投无路，怪不得伊才会安尼做。从今以后，你做什么代志跟我拢无关系。小红，到底是要我白讲啥啦？小红，这到底怎做？老爸是亲生骨肉呢，你都好好想看嘛。啊，若讲钱的代志不要紧的，咱做参详啦，吼。今仔日安做，拢是为着阮阿爸好。以前，无论伊做啥物代志，拢我甲阮阿母为着同情伊，对伊还阁有寄望，所以今仔才予伊养成这么无负责任的个性。无论伊是对，也是唔对，阮拢原谅伊。今仔日会知影，做任何啥物代志，拢着爱靠家己的努力去打拼，才会成功。你莫讲的遐好听啦！我知影你今仔为着安尼做吼，拢是为着无爱叫同阿婶做细姨，你才做出这款绝情绝义的代志啊！小凤啊，人伫咧讲，唔听老人言，吃亏在眼前。阿爸今仔会安尼做吼，嘛是为着你将来的幸福设想的。敢讲你真是要叫迄个王世华一世人过着这款艰苦的日子是无？王世华，什么人是王世华啊？就顶摆迄个上山下迄个超级只无，只要伊若靠家己奋斗打拼，做一番的事业，就算我伊是乞食，无无啥物通好见笑的啊！迄乞食袂用你承认啦，骨来食兵大做，这就是伊的本性啦。啊，你若真是嫁予迄个王世华吼，你一世人都坠落苦海，袂翻身啦。大巧才啊，你哪讲哪歹听嘞哈？阮大人要两三步前后，嘛唔敢咧找啦。坦白甲你讲啦，那小王来对阮大吼。卡硬，让你敢卖掉的啦！世华，你当时来？人家没见着，臭鬼子哈！你别再跟我顶，欠胖。小凤，你早不是讲叫我来这，有要紧的代志要甲我讲？哎，聪明一时，糊涂一时呀！啊，你莫看这个少年去这缘投，你就安尼去傻。啊！就将阿爸的话当作马尼东风啦。伫这个世间哦，啥物拢是假的啦，啥物山明海雪，迄拢骗人的啦。金银财宝才是真实的啦。陈阿祥，趁世华也伫咧，咱今仔就甲话讲话清楚。伊对我的照顾，我永远都袂放袂记。请你给阮翁阿母一拜。啥？你讲啥？恁翁阿母？陈阿祥，你对小凤的大恩大德，我永远甲你记在心肝底。我有一日出脱的时阵，我已经报答你。啊！你这个人爱出脱哦，准哪个爱出脱一日啦？我是东港准头的头家呢，你跟你计较笑？嘿！陈阿祥，你应该了解我的心情。我既然是王家的人，就是死，我袂做王家的鬼。以后，我的囡仔嘛爱死王。
哦，牙大今仔牙大就是安尼哦，反面无常哈。我当然想对你遐尼好，哈，啊，今后你无代志，以后卖找我。什么豆豆阿公？我等下想想，我是有钱人嘞，不要你考虑。切，当然想，当然想。你这死臭鳖，你先得当然想哈。我讲哦，你要安怎跟阿叔爷交代？小红，小红，你今次才要搁倒转来吃？阿叔，我若知你安尼，一定袂予你好食睏的。哦，你过来这里烦哦，哈？阮小王行情我拍拍了了呢，我袂随你算账。你过来才高高甜，啊！你明明是欠拍。厝的，我会劝你啦，我也袂歹啦。大弟兄们，你当初恁这个所在是无王法的吼哈？那你安尼做哦，真正无法无天的。无法无天。你都无你叫我认我咯，规矩我甲你讲话咯，骗笑的。小王，你先回来，为着咱的将来，我一定好好保护我家己。不行的啦，阿叔看是啥物款人，我毋是毋知影，今日我要很放心的咧。啊，唔免干嘛六月挂彩，你计有心啦。若有彩条，就甲相熟心啦；若无，免干嘛笑相啦。只要咱有后代，就有希望。小王，我会等你，我会等你来带我出去。你一定要认真赚钱，带我入去这银行间。好，你等我，我就过来赚钱，把你救出来。那安尼哦，上好啦。以后哦，我嫌我老哦，无欢迎你来。你若搁咧鬼鬼祟祟哦，我会甲你讲到迄清清楚楚，唔则我无你警告。哎因不如讲你甲王世华有不清不白的。幼娘啊，你唔免阁替小王咧暗卡嘛啦，伊家己已经承认啦。伊伫纸皮包底咧滚，这件代志早晚拢会用知影，只是想袂到去连累着你。哼，你定准讲你顶头承认，安尼我着准拄煞信，无遐尼简单啦。我甲你讲哦，为今仔起吼。你就甲我搬来遮住，除非吼，你答应讲吼，逐天去接番啦。哎，唔对唔对，是逐天煞番，因为你即马吼已经是清白的身躯啊啦。啊，陪人客过暝，这嘛是应该的啊。我甘愿死，也别让人甲我糟蹋。好，你若要嫁清哥吼，下应子，你就甲应娘同款，做查某囡仔。你就是做甲死吼，嘛害袂清哦，你小心就是。嘛袂当像较早安尼哦，遐尼好食。遐若我吼，才留两蕊目睭甲你看，看你要铁起到一当时啦，错呀！你着去甲窗下摕落来。我对不起。小王姐，咱拢是歹命人，拢是爱心鬼，这不是伊的不对，你莫伤心。幼娘，小王啊，你敢想我真重哦？做呀，看你是要做大世界哦，还是要做查某囡仔，拢在你一句话。手中的针线，阮的心哪会畏寒？望着镜中的形影，
受千年的孤单，只为你一句手纸，你甘知？演一份。